我特别想和偷宝战士们一起打败坏坏军团，保护地球和平。哇，居然是偷宝战士、银河侦探的音速雷霆和破天刚毅，还有巨岩先锋和正义特警呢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一起来开箱这个偷宝战士、银河侦探吧。没问题，我已经迫不及待了。哎，当当。那我就选这个音速雷霆，它敏捷勇敢，而且具有超凡的速度哟。那我就选巨岩先锋，因为它憨厚老实，力大无穷。那我们现在赶紧开箱。Cool。我的音速雷霆真的是太帅了，造型十分酷炫，而且是蓝白配色，很像天空，真的不愧是速度型的托宝战士。哎，我这边的巨岩先锋也特别帅气哦，你看黄褐色的身躯，强壮的双臂，力量感十足。没错，而且每一款托宝战士呢，它都可以在机甲形态和载具形态之间自由切换哦。这么棒，那我们赶紧变形看看吧。没问题。我的巨岩先锋啊，是一台超霸气的越野车。另外还有可以遨游太空的托宝战士破天刚毅，它有独一无二的飞行能力，而且还可以变身成为宇宙飞船哦。哇塞！还有最具正义感的托宝战士正义特警，它可以变成超级警车哦。哇！这四款托宝战士我都好喜欢，只要有他们在，再也不怕什么坏人了。没错，因为他们呀都是守护和平的英雄，是正义的伙伴。托宝战士、银河侦探。是警报声，发生什么事情了？对啊，看到你。不好，是邪恶大恐龙。恐龙正在搞破坏。我们必须想办法阻止他。嗯，女儿马术和我们一起并肩作战，打败大恐龙吧。嗯，太好了，我们可是有最厉害的托宝战士呢。区区大恐龙，我们一定会将他打败的。女儿，我们走。大恐龙，快住手！如果你继续做坏事，我们就要惩罚你。哼，想惩罚我，就凭你们。你看，是托宝战士破天刚毅耶！太好了，还有我们。什么？居然是托宝战士！哎，不好，大恐龙想跑！别怕，有托宝战士在，他跑不掉的。托宝战士变形！冲冲冲！托宝战士守护世界。
着狂风耶。音速雷霆，破天刚毅，加油！巨岩先锋，正义特警，你们是最棒的！哼，想打败我，做梦！冥顽不灵，脱宝战士们，一起上吧！没人能战胜我的闪电飞毛腿！银河星爆！激活重力控制器！我已经准备好，正义之握！啊！我一定会回来的！耶！太好了，邪恶大恐龙被打败了。没错，托宝战士又再一次维护了地球的和平。哇！谢谢你们，托宝战士、银河侦探。没错，你们呀是最棒的。帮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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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玩具盒里好多金。